早上的时候获得这个日方政府跟我们，因为我们对疫情有交换啊，所以我们是透过日方他们直接通知我们。钻石公主号新冠病毒疫情再次拉警报，13号确诊44例，总病例数达到了218例，其中1例正是日前传出在船上咳血的85岁台湾老翁。2月10号，老翁的儿子曾写信向总统蔡英文求助，说爸爸咳血了。过了3天，2月13号传出确诊病例，但直到隔天14号才证实有台湾人确诊，接着送医治疗。已经有跟这个日方表明，我们希望把这个国人接回的这个希望。那么日方呢，现在也在研议当中。这名确诊的85岁老翁和中年儿子同住一间，房型是没有窗户的内舱，两人已经咳嗽多日。现在爸爸确诊，又在密闭空间下相处长达25天。至于儿子处在高传染风险当中，虽然目前日本政府表示14号将针对其他高风险的旅客进行筛检，但优先让呈现阴性反应的80岁以上年长者下船。他们说，有些人可以先下来，但是他们事实上是说，如果说检查是阴性，还要到日本的特定的一个隔离场所，还要再继续观察，所以并不是说可以直接接回来。想回家恐怕没有这么容易，即便筛检后都呈现阴性，还必须到日本集中隔离，返家日期还是未知数。依据日本的这个传染症，这个相关法律呢，这个相关费用都是由日本政府负担。虽然送医后所有的医疗费用都由日本承担，但和确诊的爸爸同住的儿子目前状况不明，疫情指挥中心也未能在第一时间掌握。只是目前已经有2位台湾人确诊，让钻石公主号上的其他台湾人更加忧心，回家日子还得再等下去。TVBS 新闻，徐国恒、苏凯成、谢丹慈 SN 小组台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